好，那我就传到群组。然后就是我的口令要给什么？口令就是给刚刚前面那个步骤。我前面说那个咳嗽的顺序是什么？先怎样？先吸气吸到饱，吸气吸到饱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呢，这稍微闭气，对。然后闭气的同时，肚子用力，然后之后就是咳嗽，对不对？然后所以等一下我跟你讲咳嗽的时候，你就要用力用肚子的力量咳出来啊！我同时会挤压你，可以吗？好，然后这个床好像稍微有点高。好，来，请你吸气吸到饱，好，闭气，好，腹部用力哦，好，咳嗽，好，他做的不错，就是我就用力挤压它，可以向下向内，好，那个你们看我这样子对他做，好像没有那么好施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你们觉得这个方法比较常用在什么样的人？健康的人，你不健康吗？就是这个比较常用在那个，一定是那个胸部比较小嘛，就是像儿童、像小朋友，好，用这个方法就会比较好用。好，因为你是不是可以整个手就是抓住他的胸部，然后可以施加比较大的力量。好，这样子。好，下一张。好，第二个叫做哈姆立克式协助法。好，那顾名思义就是有点像哈姆立克的方法，是不是就是压肚子的地方？好，所以它压的地方你就可以压它肚脐的地方，就肚子就不用压它骨头。好，所以口令也是一样，我们就给什么啊？我会用掌根。好，你可以两只手一起。好，那也是，请你吸气吸到饱。好，闭气。好，肚子用力。好，咳嗽。对，这样子。然后同时呢，我就是往这边挤压它。可以听懂意思吗？好，有时候我说肚子用力的时候，我会稍微我再做一次啊。好，请你吸气吸到饱。好，闭气。好，肚子用力。好，我刚刚没有配合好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有时候我说肚子用力的时候，我会稍微就是摸他肚子一下，就是给他一个提示。好，就是说，你这边就肚子用力的时候，应该是你的那个肌肉要收缩嘛，就是会稍微变硬。好，然后下一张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这个叫做前胸向下挤压法。好，那这个的话就是同时增加胸压跟腹压，所以是用我们的那个前臂，然后就是一只手放他肚子，一只手放他上胸，然后就是一样，你说咳嗽的时候是同时向下挤压，然后有点 V 字形的，就是肚子往这边，然后胸往这边这样子。好，所以一样。好，就会说，吸气吸到饱，好，闭气，好，肚子用力，好，咳嗽，好，就是呢，你可以用自己的体重，就是我刚刚没有很大力啊，就是整个这样子，压下去这样。是往下有往内吗？就是有点 V 字形的啊，因为我的这个压肚子是要就是斜上嘛，这边也是要这样嘛，对，就是好这样子压下去这样，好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一次示范完好了，继续往下。对，接下来一张好，然后接下来4个是叫做自我辅助的方法。好，自我辅助的方法就是他自己做的。好，那可以请你趴姿吗？好，那个至于就是要用什么方法，应该是看你的病人的状况。好像比如说这种的话，我们常会用在 SCI 的病人。好，他可能下半身都是没办法自己动的。他可能只能控制他的那个头，就是头部的部位，好，或是上半身，好，那我就会让他那个俯卧之于肘，好，就是 prone on elbow 这样撑着床，然后我就会跟他讲说，请你头抬起来的时候吸气，然后你等下用力把头往前屈的时候，就是做咳嗽的动作，可以吗？好，吸气，好，咳嗽，好，这样就是。他利用他一瞬间头 flash 的时候，增加那个胸压来产生咳嗽这样子。好，那再下一张。好，接下来是长坐姿的。好，那个你们看到这边呢，长坐姿就是腿是直的在床上嘛。好，那像这个他是把他的手就是这样子卡住。好。然后像这个呢，他是请他抱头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什么？你们觉得就是什么状况是用哪一个？
不会咳嗽，他都不会咳嗽啊。好，应该是这样讲，如果你要让他请你手抱头，对，要能够做到这样子比较难，对不对？因为他必须上半身整个要可以自己控制能力。好，如果是不行的话，我就会让他可能甚至是我帮他摆位，好，把他的手就是卡在后面，就是支持住他上半身。好，那也是一样哦，请你头往后的时候吸气，然后往前咳嗽。好，对，这样子。好，那再请你双手抱头。好，然后等一下你就是破胸的时候吸，然后整个屈下去的时候做咳嗽的动作。好，来吸气，好，咳嗽。对，好，你们觉得怎样可以产生比较大的那个胸压、腹压？一定是这种，对不对？可是有时候我们病人没办法做到这一个，好，因为他必须要整个上半身是活动度够的，然后控制能力要 OK 才可以，对不对？好，下一张，好，下一张，请你脚往前，对，好，最后一个是短坐姿的，好，短坐姿的话就有点像是自我协助的哈姆立克法，好，那这个能力是不是要更好？对啊，因为他要能够坐在床缘，那其实一般这个是最常用的。好，那你们看到那个图上面啊，他手握的姿势就是有的是这样，对不对？他这样子嘛，然后是这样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个是示范病人的状况，因为我们有一些那个脊髓损伤的病人啊，他可能动作只能做 wrist extension， 好，或是他只能做到某些动作，所以他就用这样子的方法挤压。好，那我们如果我是说，他如果只能 wrist extension 的话，好，那我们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就是用那个握拳，对，好，拳眼就像自己，肚子，对，拳眼像自己，然后另外一只手可以这样，你这样子有肚子吗？就是下面一点，对，然后就是也是一样，就是往后吸气，然后往前咳嗽的时候呢，同时就怎样？对，可以挤自己的肚子。好，这个是要放在比较肚脐的位置。对，大概肚脐的位置。好，来做一次，来吸气。好，咳嗽。对，同时就是要有点像斜上，就是挤压自己的肚子这样子。嘿，对。好，那个可不可以先练这7个？